今天来弄一个大家都点了很久的冷刺头儿。高端的冷刺头儿不是那种辣得恼火、咸得恼火的，而是麻辣鲜香互相克制，这样子才是越嚼越香，停不下来。头儿买好之后喊卖头儿老板帮你宰一下，拿回来之后加重盐和清水泡20分钟，这个样子可以去除绝大部分血水。然后是干辣椒的部分，我这个地方用了2荆条、灯笼椒和满天星。干辣椒的配置不是绝对的，主要看自己咋个搭配。然后要准备点儿这种海椒面儿，这个在我熟越辣子视频里面有，大家可以去考古。然后我们把所有的海椒全部搅成段，切记尽量把里面的米米全部偷掉。然后我们要加30到40度的温水泡发，大概泡个30多分钟就可以了。照例我们给这个兔子开一副药，小茴香、八角、桂皮、山莱炒过，炒过要切记这个地方开一刀。再来是白蔻、香叶，还有是这个必不可少的陈皮，一定要有。最后是红花椒，不要用青花椒，不高级，把它们灭断备用。再切一点姜片。这个时候兔子泡好了，把所有的盐分全部洗干净，水分一定要像我这样子挤干，如果不挤干就码不上味。我这个地方是2根头儿，所以说分了2盆，加点白胡椒、盐还有姜片，然后我们加酒，最好是白酒，我们2个加了红酒，双手抓匀腌制入味。突然起锅烧宽油，油一定要多，油温200度，我们先倒第一批兔子，这儿要慢慢下，防止扑出来。等油下降低点儿时候，再把第2盆倒下去。然后从现在开始，你就要一直不停的搅拌。现在开始因为里面有很多水分，所以说油的颜色很浑。开中大火慢慢炒，不要着急。你会发现炒到油就变清澈了。手上的锅传不要停，一定要传到锅底，稍微透低点儿呢，马上就要粘锅。好，等油完全炒到这种透明的颜色，我们就下刚刚泡过水的干辣椒节。同样如此，不断的翻炒，把海椒里面的水分全部给它炒出来。这个时候要把大火调成中火，等海椒颜色变深滴点儿，水分快要干的时候，下海椒面儿。海椒面儿一下去，香味马上就起来了。同样如此，不要掉以轻心，铲到底，炒出颜色。出色之后，我们下泡过酒的香料，继续翻炒，有点耐心，你马上就成功了。好，这个时候你看到海椒有点亮壳了，我们就可以适时调味，放点盐、味精、白糖。盐你可以尝试到来，但是味精和白糖一定要多。下去之后完全和匀，加2瓢酱油下去，把它颜色炒出来，再来1瓢这个醋，完全和匀。到这一步已经开始流口水了。现在关火，加致死量的芝麻，这个芝麻我是提前炒过的。芝麻和匀之后就高压锅边爆炸出锅，名字都叫冷刺头，那就晾冷了再吃。等香味和油脂慢慢融合，好了，开饭巴适得板。